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今天的官博值日生。今天我带着10个小老弟儿来跟大家说晚安。你怎么还不睡觉？再不睡，会秃头。该睡觉了，晚安。辛苦一天了，知道你很累，加油，好好休息，明天会更累。您好，晚安。你怎么还不睡觉？再不睡，明天脸会肿。你知道吗？在很久之前，有一个传说，就是只要你早睡早起，就可以变得可爱且魅力四射、迷人却不失风度。所以早睡早起是我们都要去做的事情。现在不早了，祝你晚安。好梦。你怎么还不睡觉？再不睡，会长痘。睡吧，睡吧，我亲爱的宝贝。晚安。晚安，愿明天的你同样美好。睡觉了，睡觉了。睡觉了，如果你的周围有人正在熬夜，快对他说 Go sleep, go sleep, 按时睡觉，做个乖宝宝，明天早上才不会迟到。哇，晚安。